前面还可以，后面的话得重新组织一下，好吧？好，一会儿看看。你先出去，我有话跟高总说。嗯，就照这个打印。好，来，你在这里。怎么了？这次飞驰策划案是你写的吗？我认为你的诉求点写得太模糊了，仅仅表现生活状态而已。飞驰汽车的主要消费目标是女性，而这份企划案就是根据目前中国女性汽车消费者的特点而写的，这有什么错吗？光靠情调就可以吸引中国女性吗？你至少要告诉他们有什么理由让他们来买这辆车。理由就是开上这款车能让他们变得更优雅更高贵，这不对吗？你这样理解女人实在是太肤浅了吧。我想这是事实。高瑞，我想你是不是忘记了什么叫服从？我想公司派我到这儿来，也不希望我仅仅是个摆设吧。志伟，今天是彤彤生日吧？哦，你还记得？我以为……我挺想给他过生日的。真的吗？我还总以为因为花的事你生他气呢。我怎么会生一个孩子的气呢？不过，我今天晚上有点事儿，恐怕去不了了。哦，哎，没关系的，一个小孩过生日嘛，哎。那这个你帮我给彤彤。跟他说，子璇阿姨祝他生日快乐，还有，我愿意永远做他的好阿姨。啊，好，那谢谢啊，还让你破费了。那你忙吧，我进棚了。啊，好吧。梦林，出什么事儿了？非要在上班时间见我？我，别劲儿，你怎么了？我妈她生病了，得开刀住院。可是我没用，我真没用。别这样，是不是因为钱的事儿啊？手术需要多少钱？我可以帮你去凑啊。10万。啊，这么多。美林，我对不起你。每次都让你这么为难，算了，就当我没说过。梦林，你别急，我去想办法。梅玲，你是不是心里有事儿啊？没事儿啊，没事儿。哎，你上回说的那个什么怪脸猴呢？你还记得那猴在这儿呢。梅玲，我觉得你心里边还是有事儿。什么事儿？你说吧。胖猴。嗯。我想求你帮个忙。借钱是吧？你怎么知道？除了我能帮上你这忙，别的忙我也帮不上啊，梅玲。你说吧，借多少钱？10万。多少？10万。10万，是不是太多了？美玲，你要那么多钱干嘛呀？我妈妈病了，得住院开刀。哎呦，你妈没事吧？这样，美玲，你给我2天时间好吗？2天之后，我一定把钱给你。真的？真的。
怎么了，宝贝儿？还在想那个策划案的事儿呢？可是过几天就是交方案的日子了，你真的有把握？宝贝儿，你就放心吧，啊。可是我还是觉得你写的那个太简单了。简单往往代表效率。好了好了，不聊这个了啊，走，下去我给你弄点吃的。水晶球啊水晶球，我的愿望就让紫萱阿姨当我的妈妈。彤彤，来，爸爸给过生日啊。我们准备吃蛋糕喽。来看这个啊。哎，祝你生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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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许个愿吗？来，好，来，爸爸给切蛋糕吃啊。可不，我要等紫萱阿姨来。我不是说了吗？他今天不会来了。会的，他一定会来的。我要打电话。不许打。彤彤，怎么了？紫萱阿姨，爸爸哭了，他还喝了好多好多酒。爸爸想你了，彤彤也想你了，你快过来呀！彤彤，你别哭。你为什么不来跟我过生日呀？你为什么不要我们呀？谁呀？我哭，哭有屁用？哭，我还想哭呢。哭管个屁用！志伟，你怎么躺地上了？起来！你怎么喝这么多酒啊？你是谁啊？你不是紫萱吗？不是，紫萱，我爱你。
我真的特别的爱你。我真的没有让彤彤故意接近你的意思。彤彤没有妈妈了，她需要一个妈妈，真的需要一个妈妈。我真的没有。志伟，你干什么？我真的没有。我对不起。你别这样，志伟，你别这样。真的对不起。志轩，不要离开我。志轩，你真的不要离开我。志伟，好了。不要离开我。好了好了啊，没事了没事了。那好，既然大家都没有什么意见，这份方案就找人给通达送过去吧。这一次的策划总算没有出什么差错。哦，李路雷已经几天没有到公司来了，他也没跟我打过招呼。这还不简单吗？心虚了呗。我看可以通知人事部门把他除名了。别这样，他家里有急事，所以回去几天。他跟我请过假的，估计这两天就快回来了。大家好，我回来了。徐副总，对不起。我认真考虑过了，我觉得我还是应该坚持下去。不再怕别人说闲话了？这是我写的飞驰汽车企划案，你拿回去看一下，有什么地方需要修改的。本来今天要交的，这样我晚一天再交吧。徐副总，我们不需要眼泪，我们需要的是好的建议。不过，明显感觉你休假回来以后，精气神和以前可大不一样了。你知道吗？我最欣赏你的就是你在忘情工作时候的态度。好好努力吧。那我先出去了。你还好吧？我昨天喝的太多了。哎，昨天是不是你去过？我没有做什么过分的事吧？啊，没有。哎，对了，彤彤怎么样了？她没事儿，上学去了。志伟。彤彤好久没吃我包的饺子了，你问问他要不要吃。本公司这回能够参加飞驰项目的竞争，还要多谢总监的提携和信任。不必客气，主要是因为你们出色地完成了飞驰的策划，要不然这次机会也不会属于你们的。我想经过这个飞驰案件以后，社会上恐怕会有一些对我们公司不利的传言，我希望这不会影响贵公司对我们的看法。你放心吧，这些东西不会干扰我的。况且你们的方案是提前交上来的，别人就没什么可说的了。是不是他们今天没有提交方案吗？他们申请往后推一天。好香啊，香吧？嗯。哎，志伟再擀点皮儿，彤彤把擀面杖给爸爸。哎。来。来这边。我擀皮儿啊。哎呀，太多了。
你哪有两只手擀的，都成饼了。啊，不对啊。当然不对了，来来来，我来吧。哎，走走走，别在这碍事了啊。啊，好好好好。谁呀？哟，姐。哟，咋这么香啊？哎哎，姐姐姐，不，你有什么事儿啊？哎哎，对对对，咱们先说正事儿啊。算你小子有福气啊！我告诉你啊，我最近呢新认识了一个干婚姻介绍所的老姐们儿。我以前给你介绍的那些，你不是都不满意吗？这回你再看看啊，这些姑娘啊都是人家新登记的。这回你要是再不在这里挑出来一个两个的，我可不答应你了。姐，我不是说了吗？我不需要。你不需要？你不需要，你女儿还需要呢。哎，你看这个多好，你看你看。你听我说，姐，今天咱们不说这事儿，改天再行。不行，姐，我算铁了心了，我不达目的，我誓不罢休，我一定要给你推荐。你看，我不看。开饭喽！开饭喽！大姑。啊，子轩，这我姐。子轩，你也别介意，我姐她这人就比较啰嗦。你快回去吧，她还等着你选秀呢。你别这么说啊，我完全没有这意思，是她自己张罗的。其实，你为什么不试试呢？彤彤需要一个妈妈，这个家也需要一个女主人。本来我还替你担心呢。看到你姐替你张罗，我就放心了。我自己可以照顾好我的女儿，我也不需要谁来同情我。志伟，我希望你和彤彤能幸福。子轩，我也希望你能够幸福。请进。徐副总，飞驰的企划案我看完了。哦，觉得怎么样？写得很仔细，不过我觉得缺少一点东西。说说看。虽然汽车是女性身份和品味的象征，但是它并不像一件衣服或者是一瓶香水那么简单。我想，汽车与女性之间的最大联系点不应该只是高贵。那是什么？自由。虽然我不会开车，但是我想开车就像骑马一样，能给人带来自由和奔驰的感觉。特别是现代的女性，她们越来越向往突破束缚和实现自我。我想，如果把自由这个概念作为这款车的宣传主题，可能会对她们产生最大程度的吸引力。有道理，有道理。哎，看来还是女人最了解女人。说实话，我也一直觉得我的提案总是缺少点什么，可又是找不着方向。听你这么一说，我还真的豁然开朗啊。太好了，我明天就把它加进去。谢谢你。说谢谢的应该是我才对，要不是你的那番话，我恐怕现在也不会回来了。啊，不过我还是先建议你做其他的提案，这对你来说可能也是一种保护。我不希望你的个人情感影响到工作。高瑞曾经找过你。他不会又来闹事儿吧？没有没有，他也是关心你。还有，我希望你应该多关心关心他。子璇也挺关心你的，那我先走了。
急了吧？哎，这两天你去哪儿了？高瑞，你知道我等你等了多久吗？啊，公司有点事儿，所以来晚了。四年了，我原以为你不会再出现，谁知道偏偏的出现在我眼前。陆磊，你怎么了？高瑞，不要让我失望，不要让我后悔，好吗？啊，我知道我之前做了些事儿，可能让你不高兴。但是你知道我是对你真心的。高瑞，你说的对。我想，我们何必再遮遮掩掩呢？我不希望我们的感情因为这个而受到挫折。别人爱怎么说就怎么说吧。不过我想还是维持现状比较好。之前我对你的要求有点过分，其实何必要去惹这些没必要的麻烦呢？在不在一起只是一个形式，就只要我们两个人心在一起就行了。我主要是怕你在公司承受太大的压力了。来，宋先生 Peter， 我们尝一尝这的红酒，这可是92年的葡萄酿造的，味道不错，来，请。哎呀，罗先生，有事在公司谈就好了，何必破费呢？哪里哪里，宋先生，在合作中呢，多次承蒙您的关照，我们早就有想找个机会，感谢您了。希望这次飞驰的案子呢，我们能够继续合作愉快。你们交上的方案我已经看过了，我个人认为呢，写得很到位。那您是说我们比奥通的要好？这个嘛，不是现在就可以下判断的。不过我认为盛世公司有中选的可能。那如果在最后的决议之中，宋先生能够支持我们盛世的话，我们一定好好感谢您。啊。喂，高总吧，罗大能刚刚和通达的市场总监和人事经理吃完饭。你继续注意他们的动态，有什么情况随时跟我报告。OK。高总。哎，李婷。我们的对手终于行动了。啊。盛世的罗大能约了通达的高层吃饭。吃顿饭并不能说明什么吧。我调查过了。通达的人事部经理是罗大能的同学，他们俩见过不止一次，肯定没什么好事儿。哼，他们想跟我玩这手，行，我就陪你们玩。李婷，你马上通知公关协会和通达公司美国总部，举报盛世卓越企图贿赂合作伙伴，窃取商业机密。同时，你透露一条消息给那个人事部经理，我想他一定会把消息告诉盛世卓越的人，这样我们就能够人赃并获了。哼，我要拆了他这块招牌。
那么多天，连个电话也不打。我不这是回来了吗？你这次回来心情好多了，怎么样？公司的事儿解决了？那些事儿根本就不存在嘛，我干嘛要自寻烦恼呢？嗯，你终于长大了。啊，对了，那徐副总给了我一个新案子。那挺好的，说明你们领导还是挺重视你的。我挺感谢他的，他一直很关照我，我觉得跟他在一起心里特踏实。那是啊，像你这样的美女，谁见了不怜香惜玉啊？怎么啦？吃醋啦？对啊，吃醋，你去拿吧，拿来我就吃。其实他还是看在你的面子上的，要不是你，他也不会关照我的。请进，宋总监。美女光临，难得难得，请坐，请坐。我今天过来送点资料，顺便有个事儿想请你帮帮忙。别客气，尽管说。是这样的，我有一个表弟刚刚大学毕业，学的是外贸管理，想找个公司实习，你看能不能在这儿给他安排个位置？没问题，小事一桩嘛。太谢谢你了，那你先忙吧，回头我让他跟你联系。好，好，别客气。那我先走了。好，再见。再见。再见。陆亦婷，你为了那么一点名利，连自己做人的原则都不要了？我们只不过是各为其主罢了。有些事儿由不得我们自己，那你就可以利用我欺骗我。不好意思，我把文件落在这儿了。我还以为是给我们部门的。哪儿啊？这可是机密，那我先走了。好，再见，再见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您办什么？那个我想办，个人贷款业务。您办抵押什么呀？车。车，您的证件给我看一下。吃了，来，给你。全凑齐了。多少钱呢？哎，胖猴，太谢谢你了。你看，我对你那样，你还对我那么好。干嘛那么客气？大家都是朋友。去吧，赶快给你妈把住院费给交了。美玲，钱凑到了吗？是一个朋友帮我凑的。看不出来呀，你还有这么大方的朋友。孟琳，这钱咱们也得给人还上。放心吧，最近啊有个哥们让我跟他一块儿做生意，挣钱特快。这次啊多亏你了，等咱们有了钱，我马上就结婚好吗？走吧，咱们。亲爱的，等我挣点钱以后，咱们就买房子，还是干嘛？还是先去旅游一趟。咱们上次那个案子呢，无论从各个方面来讲，
都做得很到位。我的内部消息说，应该没什么问题了。那照你这么说，通达那边的反应应该不错。就是不知道奥通的提案做得怎么样。这个应该很快就知道。什么意思？我自有妙计。大能，上一次飞驰的事情之后，大家对商业情报的事情都比较敏感。虽然我们丢了案子，但是业界对奥通的怀疑也不少，在口碑上还是我们占了优势。这一次两家再次比稿，受关注的程度一定会更高，所以在这个节骨眼上，你可千万不要做什么超常规的事情。丽娜说的对，这次奥通交稿在先，他们作弊的机会应该不大，所以我们没有必要节外生枝。对付高瑞这种人，我们绝对不能光用君子之道，得有一手。你放心吧，我心里有数，绝对不会伤及到公司。罗总，公关协会和通达公司的总部代表要见您。啊，让他们进来吧。哪位是罗大南？你是罗大南先生吗？通达公司反映你在飞驰车操案的过程中行使贿赂，包括窃取商业机密的嫌疑，现在请跟我们回去一趟协助调查。是怎么回事啊？大能涉嫌非法获取商业机密，不过警方在公司没有发现任何与奥通策划案有关内容的文件，大能的罪名很有可能不成立。那又有什么用？你看看，消息都已经见报了，不管他有没有弄到什么情报，盛世的名声都已经完蛋了。这一次事情来得这么突然，又第一时间被媒体知道，肯定是有人在幕后操作。除了高瑞，还会有谁？想不到两次都栽在他的手上，两次都吃的是哑巴亏。你们说，我怎么跟总部交代呀？我没能及时发现和阻止大能的行动，都是我的错。我愿意承担总部给的任何处罚。处罚的事还是以后再说吧。我们现在应该做的是尽量挽回公司在通达和公众心目中的形象。尽快安排和通达 CEO 会面。警察同志，我想和您说件事情。你想说什么？整个事情都是我的个人行为，和我们公司无关。现在先不要说这么多，照完相再说。站好。接着开了，谢谢。兄弟啊，别赌了，留点钱回家坐车吧。不行，我就不信老子能把十万块钱都输出去。弟兄们，你们可以作证啊，这可不是说我劝你玩啊。赌，开始开始。喂，哦，小妹啊，怎么样，你现在学校好吗？什么？你没上学？我一直在广东打工呢。那你妈是住院了吗？哦，你哥现在挺忙的，你们不用替他担心啊。嗯，好，好，再见。
全没了。拿酒，快拿酒。还有钱吗？喝酒啊！我要喝。没钱哪有酒啊？酒，赶回家吧，小伙子。钱呢？钱，哪还有钱？有钱我就能翻本儿，不是让他们全他妈了。钱呢？啊！我给你的钱都哪儿去了？哎哎哎！女孩，我们这儿得做生意，他的钱全输光了，有事儿你们出去说。输了，全输光了。孙宝林，你这个大骗子！干嘛呀？把这当机场了？咋的？受委屈了？文杰，这件事情都是我的错，我对不起大家。大能，别这么说，其实你的心，大伙都明白。对呀，大家都相信你。走吧。先上车。大能，高瑞这个人，我非常了解他。他做任何事情计划都会非常周密，一般情况不可能出什么差的。可能是我想太多吧。不过从好的一方面来讲，你这次能够安然无恙的出来，我们大伙都非常高兴。雨婷到办公室来。高总。雨婷，怎么会证据不足呢？我不是让你给盛世抖料的吗？如果这样做的话，他们会负法律责任的。那就让他们负啊，负的越多越好。您的目的不就是要捣乱他们的阵脚，赢得这次比稿吗？既然目的已经达到了，又何必让他们吃官司呢？看来你是故意不按我的吩咐去做，是吧？为什么呀？罗大能是因为他吗？雨婷，如果我们这个计划失败的话，你要负全责。